自闭症翻译机王家华在高中毕业后，妈妈周玲玲决定自己来教。她不断进修，从身心灵课程到放疗按摩等，只要可能对家华有帮助就去尝试。终于在努力近十年后，家华现在能面对群众发表演讲、座谈，和妈妈一起帮助自闭症家庭面对问题。台湾很多家长在面对自闭症时是不愿承认的，认为自己社经地位崇高，宁可花钱找陪读，也不肯接受特教的帮助，最后只能把孩子丢到教养院隔离。这对很多有能力的新儿来说是非常痛苦的。家华就读中学时到了文山特殊学校，度过两年快乐的日子，也培养一些自信，但到了高中时期却得面对无止境的霸凌，连毕业时周玲玲都难忘。老师留给家华的评语是好吃懒做。想知道我在北极星学了些什么吗？想。想要让家庭的关系更好吗？想。让我们来欢迎魔法妈妈周玲玲周老师。其实我不想讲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要稍微简单讲一下。你相信一个自闭症雅思的孩子可以当主持人吗？不相信。他今天做到了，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？首先就是要告诉自闭症孩子的父母，要先接受才能解决问题。对新儿来说，生活自理是他们最重要的课程，先让他能自己照顾自己，因为次闭赋和圆周率并不能帮助他的人生，要找出他有兴趣的事，才能设法培养成将来可以谋生的技能。找到能帮助新儿的方法，而不是为了面子把他放在普通班中当过客，这样是完全学习不到任何东西的。再来是用心，自闭症孩子就像是机器人，他无法像普通孩子不学就会，尤其是口语上，家长要不断尝试才能找到他的按钮，也就是要不断输入指令，不管是否有反应，等资料库够了，语言才能跑出来。了解他的特质，对什么有兴趣，什么是刺激，什么 是敏感，最后是放大常才，忽略短处。